送此
上神桌，确保恶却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无边，保佑安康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天然古佛持叩首，叩再叩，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，恭送济公活佛救苦真经，济世群生造三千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我用真经传万世，佛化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消灾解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八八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。德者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山潮开妙玄。因生下凡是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羊风韵到现存，青红韵已隐隐。香菱香菱，让你喉咙不舒服吗？还可以继续念哦。阳光普照道德养，万般咸阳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应有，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羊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于此离五伦，二六十首一，五气朝元一季飞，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世行事归依安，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目慈，受师点化脱苦之，学自中庸病，心诚法经奉佛命，一切灾殃化为尘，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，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正是名天下通，五经谁无错，过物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淘，是农即功甲，是智心常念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不可视为顶上云，共行真经脱心诚前拜送，消灾解厄离苦灾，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身轻身不颠，万病解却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，不入前缘亨利正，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增双增长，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康，诵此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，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，若为父母诵，父得长寿，若为王化一念，王灵超生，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，全家老幼同生念，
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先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缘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供上佛桌，却保而却除，邪魔永消灭。真经诵此经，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无边，老幼安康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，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是不非亲，莲宝齐鲁灵山地，应恩上圣，来众缘上安心，地大正四川黄桃心，天尊收缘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神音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庆在人天中华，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浑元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。三前对儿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娘子，香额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而福，逢亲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就听邪人胡说八道，一马念无声，好降下真天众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天心动动下世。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宝石灵童查得清，当官大帝慈悲助，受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清点温布接地神，八大金丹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，金灵三十六元将，五百灵官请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额的安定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旗照旗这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竖起二挂甲兵，大救援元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家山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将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。转到山阳弥勒尊，
变身鬼汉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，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吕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报长名，姓吕长志同时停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上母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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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做主，祈求战争，祈求战争，祈求战争止息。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顺，顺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道，世所至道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，昭阁采纳，南无下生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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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各位前贤，高雄今天学习老师到这边，祝大家平安健康，晚安。谢谢美香灵院。你的喉咙很不舒服，感恩灵根慈悲啊！也谢谢各位前贤的，还好哈、哦，希望你的喉咙能够越来越好。嗯，好，那感恩大家今天也一起诵经回向哦，大家晚安。灵根健康，晚安。晚安，很优秀，前贤晚安，张组长晚安。赵老师晚安。很优秀，全线啊。我们大家保平安。感恩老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徐坛主晚安，晚安。林天进前贤晚安。副会长啊，周医师啊，周医师，晚安晚安。爱心会副会长，周医师啊，晚安晚安。很会做那个歌词，很优秀的医师，宋朝啊，著名理学家周敦颐的后代后裔，住在麻豆呢。